刚入行那会儿，我跟妙妙差不多大，一转眼几十年就过来了。我们每年去打比赛，走过那么多城市，每次输了赢了，一起哭一起笑。现在我掉队了。这事儿啊，不是这么论啊。你看，我们回忆过去，并不是因为过去有多美好，是因为那会儿我们都年轻。我知道我老了。你没有，你一点都没变，跟我认识你那会儿一模一样。你看现在这皮肤一卡，还能出水。来来来，我先看你这人能不能掐出水来。归根结底，这生活呀，你还得往前走啊。你说你这辛辛苦苦这么些年了，也该把脚步放慢下来啊，留意一下身边的风景。家里还压着这么多货呢，哪有心思看风景？这个啊，媳妇儿，凡事谋而后动，是吧？这些不着急，慢慢咱想办法处理了。这样，明天好好睡一觉，我送狗狗啊，你就照着那日上三竿自然醒去，先让身心放轻松下来，让身心整个放个假。睡了，就这么定了啊。各位父老乡亲，故友之交，因为有你们的支持，我耗子从商5载，这回终于能见着回头钱了。搞定这一批有才有貌的 DM， 我的剧本杀店一定能走向成功。今天备了薄酒、BBQ， 表一下心意，感谢诸位多年来对我的不离不弃，尤其是小七、西周。感谢你们对我的鼎力相助，没有你们就没有我的今天。当然，最重要的还是我永不言败的精神。老爸，根本没人听你说话，你哪来那么强信念感啊？他们听不听由他们，我自己得说痛快，对吧？再说不有你这个粉丝吗？我不得表个态啊！我就爱听你说话。那你歇会儿嘴，我给你拿鸡翅吃去。赏我老板个鸡翅呗。你排队去，你们老板不干活，还在那儿制造噪音，听得人心烦。为了堵上你老板的嘴啊，我愿意献出妙妙的1个鸡翅吧，就1串。行，谢谢啊。不是，你凭什么拿我鸡翅做好人呢？图个清静嘛，值得。你看，我给你留了1串。老板吃鸡翅。哎，不是，你捂着干啥呀？这样不晒吗？别动。哎，你俩控制一点行不行啊？在我面前大吃大喝，还狂撒狗粮，太残忍了吧？你馋了就来一口呗。你不是有里稀粥呢吗？你就吃1口呗，可好吃了。对。减肥人的大忌，吃了第1口就有第2口，人都是这么胖起来的。我混个水饱就行。妙妙，我没事啊，你烤多少我吃多少。你就这1个啊，其他都是我的，我塞牙缝还不够。你不是明天还要拍毕业照吗？你控制一下，一时抱佛脚来得及。我都要毕业了，我还控制给谁看呀？哎呀，真是形影不离，羡煞旁人。自拍有啥意思？带我一个，来，咱俩合影。你是不是也得回学校去弄弄手续啥的？后天回去，西周陪我一起。对了，你办完事得赶紧回来，你得帮我想想雨佳的事情。怎么了？那个园游会他不喜欢吗？喜欢，但是我们上次不就是在院子里逛了逛吗？其实吧，他想去更多的地方，想走出去，但是他现在身体状况不允许这样，所以我就想怎么能尽可能的帮他完成愿望吧。你们俩对这个小女孩还挺上心的。
我其实就是觉得年纪相仿，但是境遇却完全不一样，就特别想帮他，觉得是在帮自己。在他身上，我能看到我自己的影子。咋？学霸之间同类感应啊？我劝你这种时候不要随便的凡尔赛。还有水吗？耗子，没饮料了，不是无限续杯吗？哦，我去。耗子，别忘了拿瓶乌龙茶啊。给小齐啊，对他爱喝。他就不爱喝茶，从我们认识的时候就是这样。他喜欢喝这个。嘿，我从没听小齐说过他喜欢喝这个饮料。你喜欢乌龙茶对吧？对啊。所以啊，你直接给他拿的就是乌龙茶。他喜欢你，连带着你给他什么，都会接受。你比我了解他。怎么了？吃醋了？那你只能忍着。我们这么多年的情谊，怎么可能被你这天降起偏的打败？小齐跟我说过你俩的事儿。既然你还放不下，你为什么告诉我这些？我怎么知道你是不是在给我挖坑？格局小。我江天浩做不出这种小肚鸡肠的事儿。如果懂他的是你，他会更开心。我要的不是打败谁，是小齐过得开心就好。我知道你一直在照顾小齐，很多地方做的比我还多。哎，我听你这意思是要报恩啊？那你既然要报恩的话，你干脆来我店里做兼职呗。你介绍那个演员队长给我拉了不少，但是我觉得我的店没了你，黯然失色。每个人想法不一样 ，DM 的事儿怎么说呢？我学的是表演，我希望跟专业的高手过招，而不是陪那些莫名其妙的人玩过家家。所以你那里偶尔救个场还行，兼职的话就算了。希望你能理解。抱歉。理解，尊重你。耗子，谢了。老板，啊，妙妙，刚才有人加我了，是那个小七姐他们剧院的，说要来兼职。看，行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些人咱可不能亏的啊，这都是人才，咱必须得稳住。还是老板人脉广啊。那是，没人脉啥都不顶。那是，情敌都能调动起来帮你。那是胡说呢，跟你说，那能是人脉吗？这叫格局，知道吗？舍得，你得。谢谢。强颜欢笑，你撞过来，吃。我这是舍大发。你别刷油了，炉子要着了。你没事吧？我马哥曾经说过，生命很短暂，
他承受不了无休止的恩恩怨怨，我江天浩认命了。我这辈子呀，也就是商场得意，情场失意，人生而已，没什么了不起。你别认命啊！情场你失意的只是上半场，开启你的下半场啊！你的意思是，我接着跟李希柔争？不好吧？不合适，人才帮我，不合适，不合适。你还是跟你马哥回火星吧。哎，男人去火星那是回家了。哎，我好了，还没完，还这画呢啊，都画半个小时了。哎呀，别催了，这人生大事，我要好好见证我闺女人生的每一步。哎呀，闺女的毕业典礼，你把自己画这么年轻，办姐妹花啊？这叫仪式感，说了你这种人也理解不了。行，反正时间还早，你慢慢画吧啊。你弄完了你喊我就行啊，我躺会儿去。尊敬的领导、老师、亲爱的同学们，欢迎大家来到江州大学2021届毕业典礼的现场。不知不觉，4年时光就这样匆匆流逝，留下了数不清的记忆和深深的不舍。我们人生旅途中最重要的一站，大学的学生。是老天保佑，妙妙居然顺利毕业了。什么话呀？你对闺女有点信心吗？告诉你。妙妙从初中起，我就给她买了份太平保险，年金险，这么多年来一直没断过，一直啊，买到她40岁。我知道，你跟我说过，这叫未雨绸缪。这是我的秘密。我什么时候跟你说？我是梦里面告诉你。什么梦里边？大白天，你跟我说的。万一姑娘40岁没事业没家庭，还能享受你的庇护，很正式的在客厅里跟我说，你忘了？呀，这总能忘吗？接下来有请校长发言。各位老师、同学们，今天是一个特殊的日子，你们将告别江州大学，像一群出窝的小燕子，即将飞往四面八方。祝你们在未来的社会大学里，早日成熟、成才、成长、成功。下面，请江州大学工商管理系2021届优秀毕业生代表江天浩发表毕业感言。浩哥，大家好，我是江天浩。作为我院工商管理系的学生，也是众所周知天浩小厨的老板。3年来呢，精诚服务于江州大学历届同学的味蕾的优秀青年企业家。我今天站在这里呢，首先呢，我要感谢我的母校对我的栽培。还要感谢我所有的老师们对我的教导，还有我所有的同学对我的细心帮助。这个妙妙我有点不高兴。还有就是经常
光临和惠顾我们天浩小厨的所有同学们，向大家表示衷心的感谢。三一哥，怎么样，睡得好吗？我给你们带了这个。天天玩书读，也该换一下脑子了。这是我最喜欢的休闲游戏，送给你。你不总想着出去看一看吗？刚好可以亲手拼一下。谢谢你啊，妙妙姐呢？她参加毕业典礼去了。你没有毕业典礼吗？没有，可能以后也不会有了。哥哥，其实时间呢，它没有我们以为的那么多。如果你想到什么，你想要什么，那你就去做。你们可以为了我的事情那么奔波，为什么不去解决一下自己的事情呢？大学毕业了，还指望着他能变得稳重一点。你看看那样，看给他神气的。人家耗子又是读书又是做生意，临了还混了个毕业生代表上台发言，两手抓两手硬。你瞅瞅你女儿，跟着天天混。哎呀，这高兴的日子你不操那么多心行不行？儿孙自有儿孙福，将来他成什么样都得靠他自己努力，咱谁都帮不上忙，是吧？现在不挺好吗？顺利的毕业了，哎呀，终于可以自己出门挣钱了。聊啥呢？哎呀，说你好呢啊！聊你工作还没着落呢。哎呀，高兴的日子啊！来，戴上。哎，这是干啥呀？哎，对，哎呀，真好看。可以。你不是一直遗憾自己没上过大学吗？给你圆梦啊！别动，好看。这出什么洋相呢？那么多人都看着呢。坐那，来。3、2、1，我妈毕业啦！妈带奖项出去，您来了呀，不错啊，学生代表讲话啊，你好。讲得真好呀，还行啊。你说时间过得太快了，我又想起他们高中毕业那会儿了。对，你们长大了，我们也老了。没有，阿姨，您这话说，您哪儿老了呀？你皮肤保养这么好，我还以为跟妹妹是姐妹呢。哎，你这有点睁着眼说瞎话吧？实话呀，我说。超子，阿姨就爱听你说话，晚上到家里来吃饭吧。我们今天呢约好了一起吃的谢师宴，改天吧。年轻人热闹，咱就不掺和了，是吧？来，耗子，快给我们合个影。我帮你们拍吧。你帽子戴上，这又给我戴上。来，哎呦我。来，站好。哎，别，我们一家人先合一个啊。1、2、3，耶！是这样，我们今天早上已经约了3个病人了，都约满了，要不咱们放下午吧？三一，怎么在这儿坐着？在想什么呢？我觉得是时候了。什么是时候了？我决定了，我要把在瑞士发生的一切原原本本的告诉妙妙。我想听听你的意见。好，特别好，我祝福你。这句去掉啊，别宣传自己的同事打压别人，容易招黑。好的，田总。其他的没什么问题。好，那我先回去修改了。田总，您找我。安宁疗护这期上线了，后台的数据自己看了吗？
看了。还满意吗？还行吧。还行啊。明天不用来实习了。田总，我尽力了。我已经决定了。不是，我真的尽力了，而且我觉得其实后台数据还挺好的，我下一次一定会再努力的。但你不至于就因为……能不能让我把话说完？和你说了多少次了？您说吧，我说完了。不用实习，明天转正。说完了吗，您？怎么？还有更好的去处？不想留在万象。不是啊！谢谢田总，我喜欢，我特别喜欢留在这儿。我以后绝对不会辜负您的期待和后代，不会辜负您的期待和厚望的。然后我绝对在工作上特别努力，特别认真。我肝脑涂地。差不多行了。转正第一步，不许毛毛躁躁，知道吗？哎，人都去哪儿了？转正了，我转正了，朋友们！哎，肖总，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转正了是吧？你怎么知道？你觉得公司里有什么事情能瞒住我？你怎么不早点跟我说呀？我刚刚田总叫我过去，我以为他要兴师问罪呢。你也没有问我呀。晚上一起吃饭啊。叫上你组里的人，我请客。好歹你也是我带出来的老领导，给你庆祝庆祝啊！我们晚上有约了，今天不行。有约了？哎，这样吧，周五我请客。转正了，心思放在工作上。你们这些年轻人。呀，半夜吃西餐。行了。我不管，我今天就要吃蒜。嘿。你干嘛呀？一直吊着个脸子，哪有人请吃饭是这样的呀？怎么后悔了？没有，我以为你会宰我一顿呢，吃些又贵又吃不饱的东西。看来这下留情了。我跟你说，合则而渔呢，那都是没脑子的人干的事情。我要是把你连根拔起了，不是没有然后了吗？妙妙，这都调些什么呀？你吃什么问别人啊？来点这个，完美。我对你呢，要慢慢收割，小刀拉肉，一点一点来。哎，最主要的是吧，这家店真是太火了，我早就想来了，千万不要自作多情。只要你开心就好。我当然开心了。你说我这前途可期、未来可盼的啊，最主要的呢，现在又能自食其力了，夫复何求？转正快乐！同乐同乐。来吃，吃呀。哎呀，我忘了你不能吃辣了。
哎，要不吃完这顿，咱再找一家搂一顿去，行不？没事，你爱吃就行，不用管我。反正那我问到了，你别回家说吃不饱，那就不赖我。啊，哎，对了，我新发那视频你看了没有？感觉怎么样？我看了，眼前一亮，振聋发聩。你这评价的怎么跟网上水军似的呀？毫无感情。啊，算了，我也不指望你有什么走心发言了。反正呢，我不管别人怎么想啊，我是觉得我通过这个事情，我不仅得到了工作，我还理解了老林。我真是觉得他现在做的事情太有意义了。我准备以后每周末呢，我都腾出一点时间去他们那儿参加志愿者培训，我要成为一名正儿八经的志愿者。行，也算我一个。我就等你这句话。来，我们江州中学广播站师徒2人组重出江湖，把爱洒向人间。妙妙，你毕业那天我去见了雨佳，她跟我说了很多，也让我挺有感触的。你一个人在这儿吃串有什么意思啊？让他陪你一起吃吧。妙妙，哎呀，你挡着我视线，让他充当一下帅哥嘛。看什么呢？你看那个熊。妙妙，我还坐这儿呢，你要不要这么伤人啊？怎么没想到呢？什么没想到？你说，我们没有办法把整个中国搬进院子里，也没有办法让雨佳走遍全中国，但是雨佳可以有分身呢。分身？你们的意思是，让小兔子替我去旅行？对，小兔子陪了你这么久，它完全可以成为你的分身呀。我们就是想让小兔子代替你游历祖国的大好河山，去遍每一个你想去的城市。到时候我们会拍视频发给你的，这样你就感觉像自己去了一样。没错。你觉得呢？我觉得这个主意好。其实我之前在网上也看过一些照片，照片里就是用自己的玩偶代替自己，我就想雨佳也许可以用这个办法。可是小兔子走了，谁来陪我呀？小时候您总是上夜班，你怕我一个人孤独，就给我买了这个小兔子。之后他就再也没有离开过我了。妈妈现在在你身边呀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，你就让小兔子替你去完成心愿吧。谢谢你啊，陪了我那么久。我们都长大了，但是我没有办法出去。你替我去看一下外面的世界，好吗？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照顾好你的。妙妙，你盲目做攻略是没有意义的。什么叫盲目的？我这叫未雨绸缪，万一能碰上呢？我跟你说啊，以后耗子这儿呢就是我们的作战指挥部，关于小兔游中国的一切计划，我们就在这里讨论落实。你跟耗子沟通过了？我会后再通知他一下就行。简单一，我从今天起呢，任命你为小兔游中国计划的负责人，我是总负责人。任命结束，下面呢，我们列出问题，然后逐个击破。不是，我打断一下，我们就2个人，这样也太形式主义了吧？
服从组织安排，别唧唧歪歪的。谁说就我们俩呀？不是还有他列席会议吗？现在呢，我们分身找到了，攻略也好做，问题就是怎么带他出去。要不然你带他出趟差？这个预案我想过了，也做了预算，但时间和经济成本太高了，不太可能实现。你还真想过呀？我就是开个玩笑，我怎么可能把所有事情都丢给你嘛？现在看来，最理想的办法是在各地找到愿意帮助我们的人，然后把他快递过去，再拍下视频。可是这样一来一回，浪费太多时间了。所以，我的想法是，只去不回。先计划好小兔的旅游路线，然后整合我们所有人的资源，在逐个地区落实负责人，用接力方式，一站一站地传下去。你这个计划有点意思。哟，比翼双飞上了！哎，赶紧磨个窝来客人。哎，江总，回头我有点事儿要跟你谈一下。行行行，你先挪地方，完了再说啊。如果这个方式没有问题的话，那么下一步就是要找到愿意帮助我们的人。最快的方法是从我们身边人入手，利用各自的人脉，找到能帮忙的人。哎，我有几个师妹这两天在厦门旅游，我一会问问他们什么时候回来，看他们方便不？行。我也有几个跑组的同学，现在在横店，我也问问看。三亚、丽江，哇，哎，这些地方我好像在雨佳的手账本里见过。我在雨佳那里面也腾了一份。哎呦，嚯，这还开成扩大型会议了。哎，那个什么，赶紧再挪个地方来钱了啊！小齐、西周，你们来都来了，有没有兴趣带上几车？你再说一遍。没有，我就随口一说，可没有你们开会事儿大。来，先麻烦腾个地儿吧。你这个店吧，太火了，也是个问题。不是你白痴，你还想胡大呀？小周，找你半天了，你跑这儿偷懒来了？啊？哎呀，我没偷懒，我送了好几车人走，我才过来的。赶紧过来帮忙，快点！我觉得这才是正事儿，其他事儿可以放一放。你赶紧的，快点！放一放，放一放，全放我脑袋上了啊！你看我这半天，我这4个题停过吗？咋了？我还说不动你啊？放哪儿啊？放这去。钱老，来吧。好。目前我们能确定的是，沿海以及华北地区是可以拍摄的。我们暂定他的第一次旅行是从江州开始，然后一路北上。哎，先别北上，雨佳不是想去三亚吗？如果我们一直北上的话，那就得走回头路了。三亚，你有朋友吗？你们有吗？所以我们有选择吗？但我还是觉得先别着急定路线，我们尽可能多的联系资源吧。尽量少走回头路，毕竟雨佳的时间有限。我觉得吧，我们开会你别打岔。哎，姐，你咋来了？3姨让我来的，能不来吗？啊，
对，那是得来。哎，姐，我问你个事儿啊，我最近啊睡不着，醒得早，吃的多又动得少，我抬腿走3步，我就想找个地方躺倒。我感觉我这状态不对啊。我看你把3一调得挺好，你给我也看看呗，我是不是抑郁了？你就是懒的，小莫也想休息了，没事儿啊。啊，妙妙的建议，我同意。小齐、西周，你们同学都在江浙一带，那包邮去麻烦你们了。收没问题。耗子，云贵一带剧本杀挺火的，你看看有没有什么门路？你们不是不让我参会啊？那也不耽误你跑腿干活呀。明白。妙妙，我会建个账号，然后有一些申请认证的问题需要你来帮助我。你这交给我吧。然后问一下你爸，他们基金会经常出差，有没有什么时间合得上的？这个事情我已经跟老林打过招呼了，他们已经在安排。好，那东北以及华北地区我来负责，我拉个群，有消息的话及时同步。好。好。怎么有一种参加3大战役的感觉？怎么了？恭喜人间蒸发的前3一同学，准备重归大地了。我不只是为了雨佳，我也是为了我自己。你那边怎么样了？啊，我这边认识的朋友大多都在国外呢，我正在托他们联系国内认识的朋友。各位校友，九叔问候了。这不是前3一吗？诈尸了还是被盗号了？这可真是有日子没见你说话了啊！你的事儿我们都听说了，最近怎么样啊？现在在哪儿呢？我从瑞士回江州有一阵子了，虽然有些唐突，但我想问各位，你们在哪儿呢？我想发起一个爱心活动，希望你们帮我一个忙。你们这边一共是6位朋友是吧？对。那我们这边呢，现在是有一个悬疑本。哎，老板，这个是新出的本吗？哦，这个不是我们新出的，这个是一个为爱传递、为梦加油的一个活动，因为呢它是小兔游中国，急需好心人。哎，给您也介绍一下啊。如果各位有意参加这项公益活动，只需要在小兔游中国的话题上写上自己的所在地，之后会由我们与各位联系，将小兔快递过去。各位在收到小兔之后呢，需要拍摄一段小兔在当地的短视频发给我们，并将小兔传递给下一位。林大为，你出来一下。传这身行头，干嘛去？我休息够了啊，做好了开启人生新篇章的准备。从今天开始，站在你面前的就不再是教练王胜男，而是销售王胜男。我要在新的领域发光发热，展示出我磅礴的生命力。好，非常好。从这身行头我都看出生命力了。你打算怎么办呢？我想跟你说一下我的计划，你点评一下。你不是说谋而后动吗？我计划的第一步，先从朋友圈下手，挖掘身边的潜在客户。
不是你那同学发朋友圈都卖不出去东西，你发朋友圈能行吗？有早没早先打三竿子嘛，总比坐以待毙强吧。再说以我王胜男这么多年积累的人脉，我就不相信没人捧我的场。行，我拭目以待。我再跟你说一下我的第二步啊，我想去几家小超市谈一谈，推销推销。人超市都有固定的供货商，你这插进去，人能接受吗？这个我也想好了，先免费放几件货上去卖，卖出去了我就结算，卖不出去呢，我再收回来，你变回去。这样超市也没什么压力。还有，我再多让点利给他们，我觉得有的商量吧。哎，这也是个办法，可以试试啊。线上线下双管齐下，我就不相信这点货能难倒我王胜男。加油！这卖不卖的咱先别说，您这儿有食品安全许可证吗？您这厂家我可看着眼生啊，这可是入口的东西，给人吃坏了，我这小店可赔不起。要不您别处看看？哎，麻烦您让一让，我来顾客。先生您要点什么？谢谢。给我拿包26的，这个吗？